您不知道的是，江一燕大学时很受师哥追捧。尽管最近演员江一燕有着影帝杀手的称号，但一直文艺范十足的她，不仅能 hold 住影帝，更能扛起单反，喜欢摄影，热爱旅行，有着说走就走的魄力。最近江一燕就带着她的新书《我是爬行者小江》走进大学校园，再次回到校园也让文艺青年感触颇多。除了回忆起四年的大学时光之外，当然大学时代的那个她。在校园里谈恋爱是怎么样？是不是也就文艺范儿一些？就是大家在一起弹吉他，然后坐在校园的草坪上啊，然后一起去搞创作。我觉得喜欢我的男生都是蛮含蓄的那种。文艺女青年偏爱文艺男青年，看来还真是惺惺相惜。不过身为演员，在大学时期的江一燕，除了受到文艺男生的喜爱之外，还是师哥们热衷追寻的对象。那时候在学校，就是比如说高一些年级的那个学长啊什么，他们就比较喜欢我。那你是不是就是他们说的那种学姐最恨的学妹？不要说的这么直白了。乐半天综合报道。